观看奇思妙想频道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今天这期视频介绍商业空调一体机热泵控制板。热泵控制系统也又被称为冷暖空调，热泵英文称为 heat pump。热泵最适合在南方地区，在北美如加州、德州和佛州等，在国内如江浙地区。热泵的工作流程较普通空调复杂，不是简单的加一个四通阀。热泵系统制冷时与普通空调一样，制热时室外机变成蒸发器，室内机变成冷凝器。但是与普通空调系统相比，冷媒循环系统和电气控制系统都发生了变化，大家一定要认真对待，否则即使你熟悉普通空调维修，还是搞不定热泵维修。在我以前的视频中介绍过普通家用热泵系统，其中在室外机部分加装了一块化霜控制板，用于控制室外化霜，比较简单，相关的资料也比较多和详实，便于大家学习。本期视频介绍的商业空调热泵系统控制板要比化霜控制板复杂，它是一个多功能控制板，不但具有化霜控制板的所有功能，而且可以控制室外压缩机、室外机风扇和室内送风鼓风机。尤其是详细介绍商业空调一体机热泵控制板的资料少，会给大家学习造成困扰。本期视频结合了我的实践体会，详细介绍了 Carrier 品牌商业空调一体机热泵控制板各接插件的含义及在系统中的应用，会对大家的学习起到帮助作用。商业空调一体机热泵控制板是一个综合控制板，一个板就可以完成整个系统的工作，包括控制压缩机、压缩机排风风扇、送风鼓风机和送风管道内的加热电阻丝。这个控制板可以与其他控制板组合使用，组成更复杂的系统。热泵控制板接插件较多，与之形成外围电路的选项就较多。首先需要知道的是各接插件的功能。我们从左下角1号开始，1号方框在电路板上的标示是 P3， 有10个插脚，用于输出插座，如输出、压缩机启动、四通阀换向等。2号方框在电路板上的标示是 P2， 有8个插脚，用于输入插座，接受来自温控器的 G、W1、W2、ECON 的 Y1 和 Y2。3号方框在电路板上的标示是 P1， 有6个插脚，目前基本不用。4号方框在电路板上的标示是 P4， 有5个插脚，目前基本不用。以上4个插脚都带方向性的 Molex 插座。5号方框在电路板上的标示是 E-Heat， 有一个板式插脚，用于启动加热电阻丝。6号方框在电路板上的标示是 SW1， 是有3个位置的地部开关，用于设置加热时间以及是否由鼓风机延时停止。7号方框在电路板上的标示是 Jump17 和 Jump18， 是2根短接线，用于维修时缩短加热时间。8号方框在电路板上的标示是 L1， 有一个板式插脚，用于连接3项电源的一项 L1。9号方框在电路板上的标示是 OF， 是2个板式插脚，是连通的，用于与 L1 配合，在除霜过程中切断压缩机、散热风扇电机供电。10号方框在电路板上的标示是 RFM， 有一个板式插脚，用于控制鼓风机。11号方框在电路板上的标示是 RFO， 是2个板式插脚，是连通的，而且它们与 P3 插座11插脚相连，用于控制鼓风机接触器。12号方框在电路板上的标示是 DFT2， 有2个板式插脚，是不相连的，用于连接压缩机系统的温度开关。13号方框在电路板上的标示是 DFT1， 有2个板式插脚，是不连通的，用于连接压缩机1系统的温度开关。14号方框在电路板上的标识是 SPP-COM-ST62， 有2个板式插脚，是不连通的，通常不用。商业空调一体机热泵控制板第一个功能是控制鼓风机，正常的热泵制热或者制冷以及加热电阻丝制热时都会启动鼓风机转动。如果地部开关
位置3设置于 on 状态，鼓风机会延时停止。第二个功能是控制2个压缩机，正常的热泵制热或者制冷都会启动压缩机工作，在室外温度不同的条件下，根据温控器的指令，可以是压缩机1工作，也可以是压缩机1和2同时工作。第三个功能是控制2个工作状态供热，在室外温度不同的条件下，可以是单工作状态压缩机1工作，或者是加热电阻丝工作，也可以是双工作状态压缩机1和压缩机2同时工作，或者是压缩机1和加热电阻丝工作。第四个功能是控制应急状态供热，在室外温度低于设定值时，压缩机不能工作，只有加热电阻丝工作。第五个功能是控制4通换向阀，在商业用热泵系统中，是根据 W 和 Y 信号控制4通换向阀。当是 Y 信号时，4通换向阀得电；当是 W 信号时，4通换向阀失电。不像家用热泵系统利用温控器的 O 信号或者 B 信号控制4通换向阀。4通换向阀工作的特点是，当得到的是 Y 信号时，4通换向阀一直保持得电状态，直到得到 W 信号才进入失电状态，直到再得到 Y 信号，再切换到得电状态。第五个功能是化霜，是热泵系统在室外低温制热运行时必须要有的功能。由于双压缩机系统是独立的，化霜过程也是独立的。化霜的功能主要控制3个方面，第一个是什么条件下启动化霜，第二个是启动化霜后要从原来的制热模式变为制冷模式，但是外机风扇要停止，加热电阻丝通电工作。第三个是什么条件下结束化霜，恢复到原来的制热模式。下面来逐一讲解这3个方面的具体内容。第一个方面，启动化霜的条件，在加热时间到后开始化霜。加热时间是由地部开关位置1和位置2组合决定，共有4个时间：30分钟，这是厂商出厂时设置的时间；60分钟、90分钟和120分钟。这个时间是指连续加热的时间，例如设置时间为30分钟，加热开始，计时器工作；加热20分钟时，温控器 W 信号 off， 计时终止。当 W 信号再恢复到 on 时，计时器在已有的20分钟基础上开始计时，10分钟后累加到30分钟，启动化霜过程。当短阶Jump 17和Jump 18 1至3秒内，加热时间就会减少幅度为 0.1 秒每分钟。如设定的是30分钟，现在的设定时间将会变为 0.1 乘30等于3秒。当短阶Jump 17和Jump 18 5至20秒内，会立即启动化霜过程。第二个方面，化霜开始后进入制冷模式，这个制冷模式不是来自温控器，而是来自热泵控制板本身。换向阀得电，立即停止压缩机风扇，目的是让压缩机出来的过热气体全部用于化霜。加热电阻丝通电工作，为的是中和蒸发器表面形成的冷空气，房间内不会有过冷感觉。第三方面是化霜终止条件，由2个方面决定，一个是系统设置的最长化霜时间10分钟，第二个是化霜温度控制开关。如果化霜温度控制开关在10分钟内断开，则化霜提前结束；如果化霜开始检测到化霜温度控制开关就是断开的，则化霜只进行30秒。对于任何控制板，首先要清楚各个接纱件的定义、用途和连线。以表1为例加以说明。此热泵系统使用了一个热泵控制板和一个中心连接板 CTB。从左至右，第一列是用途，如 G、FAN 是控制鼓风机， Y1 是制冷控制压缩机1等。第二列是信号电压，都是24伏交流电。第三列是热泵控制板上的位置，如 P2-3 表示 P2 插座，第3插脚。第四列是连线去向，如 CTB
-G 是指中心控制板 CTB 上的 G 端子，红色方框内的标示是在系统中没有通风控制器。如要用通风控制器，红色箭头所指2行，连线去向就是中心连接板 CTB 上的ECON插座的第2插脚和第3插脚。从这一点可以看出，如何连线是有前提条件的，前提条件变了，连线结果会有不同。其他方框内的内容与红色方框内类似，不再做详细解释。如果大家有不明白的，可以联系我。这里需要说明的是，输出中的绿色箭头所指一行 OF 端子输出电压24伏交流电，这只是一种情况。所连 OF 端子继电器的说明书部分规格如表2所示，继电器触点的额定电压是250伏交流电，最大是400伏交流电，因此 OF 端子是可以接250伏以下的交流电，在实际应用中经常直接接208伏交流电。黑色箭头所指一行 P1-1 连向 P1-3， 所以再次提醒大家，我们所看到的资料是在特定条件下适用才正确的，有的时候还有错误的，大家一定要学习如何甄别。此图反映的系统构成是热泵控制器、通风控制器和中心连接板 CTB。整个图内细实线是各个电路板内部接线，粗实线是各个电路板接插座之间的连线。左侧虚线框内是热泵控制板，右侧部分是中心控制板 CTB。用到的插座有温控器连接插座 TSAT、 热泵插座 Reheat HP、 通风控制器插座 ECON、 控制压缩机插座 CLO 及 HPS 和 LPS。 插座之间的连线是依据前节所讲原理，并与实际设备连线相符。空调维修是不需要看懂电路板元件级的原理，只需要知道电路板的整体功能和各接插件的作用及连线，以及能确定电路板是否损坏。但是如果掌握了电子学的知识，达到电路板元件级维修能力，对于分析电路板的控制原理以及连线会有很大帮助，尤其是资料不全及时间仓促的情况下，尤其觉得重要。我在接手此项目时就是如此。图1是热泵控制板元件面的照片，图2是所对应的图1所示方框内的电路图。资料中并没有查到，是我根据已有资料、经验和现场实际接线推断和确认的。图3是图1背面布线图，每个板式插脚都有2个焊点，对照图1和图3就可以确认每个板式插脚的位置及连接关系。如图1标示 L1 的板式插脚红色方框对应图3的红色方框，其他颜色的方框也一一对应。同样，椭圆圈内的板式插脚也是如此，一一对应。根据图3可以很清楚地分辨出2个 RFO 插脚是相连的，2个 DFT 插脚是分开的。有了这些确定的信息，对于确定插座之间的连线是否正确很有帮助。同理，根据电路板背面布线图，也可以确认同一块电路板上不同接插件之间的连线。如图4所示，板式插脚 RFO 与 P3 插座插脚9相连。图4红色箭头所指为板式插脚 RFO 与 P3 插座插脚9连线路线。这期视频总结了我在完成商业空调一体机热泵系统项目中的一些体会，并详细介绍了商业空调一体机热泵控制板的应用。我目前还没有找到有关商业空调一体机热泵控制板的详细资料，如果哪位观众有，可以与我联系。希望此视频总结的经验对大家有所帮助，谢谢大家的收看。